戳，我们用这块泥来起一个大泡泡，哦不，小泡泡吧。嘿，好 Q 哦，好可爱，彩色的这块泥。再来起一个泡吧，嘿，哇塞，上面有好多漂亮的小东西啊！五彩斑斓的，非常的美哦。卷一朵花，哇，太漂亮！捏爆它，声音也非常的脆哦。嘿，再来起一个泡，哇，真的好漂亮呀！看到没有？好美啊！成功！虽然一成功就爆了。再来一个，起泡起上瘾了我，成功啦！